刘兄。跟你见面，幸福的幸福是是啊，大夫，错落英雄，请坐，请坐。来来来，请坐，坐坐坐，坐啊，坐坐。哈哈哈哈哈。老夫是孙爷安家经过，本来是想讲入来饮一个茶的，想袂到讲店家。甲初老英雄，你见着面，来来来，大夫，初老英雄，用茶用茶，来来，用茶用茶，啊，初老英雄啊，老夫早就想讲要甲你结交，无奈我三番两次，都是失言要来请你，拢是假口提示。也是阮这个囝婿靠面子，确定老英雄你亲身来这个所在拜访。啊，大夫啊，初老英雄来这的原因，是因为小婿咧要替拜地张公，爱着因查某囝，迄个初共手爱慕是真久，所以因啊，我才请初老英雄来，这是要提亲的啊。好好好。是安尼哦，哈哈哈哈哈哈！那安尼好哦，阮囝婿的拜地，就敢若亲像老夫的祖籍共款。初老英雄，你若这个亲情甲答应起来，咱就用你讲是亲情咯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无啦，这小民面还加高攀呢，哈？哦，你唔肯答应啊？我，哎呀，初老英雄，张公甲我是同门学艺，情同手足，伊这个人咧，忠厚老实，阁是戆直。只是，伊是农家的子弟啊，毋过家世清白，伊欠点是毋捌字啊，尔是恐惊配不上就两千金嘛。无了无了，既然恁若安尼讲起，我也不便阁甲恁推辞啦。其实也不是讲我无要答应，因为小李年纪还阁轻，还阁少岁。我安尼哦，哈，这哪有要紧啦？三娘先甲定亲起来。啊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先定亲啦，等一段日子了后，再缘分嘛还阁未完啦。对对对，既然恁大家都安尼讲了，如何恭敬？就不如将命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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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对啊，娘。张公甲江秋只不过是甲定过亲啊，娘。即马叫甲父甲母，未免叫了伤早，啊？不要紧，不要紧啦。啊，早晚吼，嘛是爱伊，互我做惊婿。就对，当我早晚嘛是错嫁的囝婿吼，啊，那就计较这，搁定叫。岳父岳母大人在上，小婿有礼。起来，起来。哈哈，谢岳父岳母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来啦，来啦，阿麦安尼坐面又夹夹啦，哈。当隔壁亲家咧，所原在看影无？你是我的大姑，啊，我是你的妹菜，啊，咱吼都爱照头来，你应该予我甲你记一下嘞。嗯，我。哎呀，张公，啊，你明明知影阮阿兄的个性。你哪著安尼去创治伊啦？我著最爱看会生气的咧，伊若愈生气吼，啊，我著愈欢喜。恁人计安尼戆戆哦，你还知影呢？你今仔日头一摆来见阮阿爹甲阮阿娘，你若留歹印象，到时阵阮阿爹阿娘无爱听你，看要安怎？吼、哦，哈哈哈！江秋，爹，讲实在的，张公这个囡仔非常的老实甲忠厚，咱会当甲伊结这门亲情。总算讲，咱已经了却咱心愿了。是啦，是。哎，张龙伯，哎，我唔知道等到当时吼，才会用来带工厂哦。哦。这吼，既然你的工厂，要办了你的家后，你看工厂还佫少货，我看佫等两三年。哈？佫两三年哦，哇！在写批信，是啦，也着写几张批去甲一寡老朋友问安啦。哦，阿爹，什么代志？自从你答应江秋甲张公伊两个定亲了后，我一直感觉阿爹你拢愁眉不展，是毋是？你对这段亲事已经感觉后悔啊？前面来的，你想看卖？张公这个囡仔，一身家清白，做人又阁忠直老实。既然咱家讲算亲情决定，老爸总没有后悔理由啊。对啊，也毋过害你总感觉讲，你答应这层亲事是差有较紧淡薄。你敢知影讲，迄个柳松天？咱才绝对还未了解一个人的真情，绝对袂用你轻易就来向对方下了断言。你知影为何意思？Oh,
爹，啊你，你哪会突然讲安尼？讲话无虾米，老爸是顺口，随便甲你交代尔爹。讲话，贵府决定将机关件交代予你，上后你就是山西武林的领主，也是贵府唯一的传人。你千万要爱一个，做事绝对让你急速，竟然袂用你感情用事，你明白无？是，好，知影就好。我想要来休困，你回房去。还是知影。连这个无辜的无辜，搁连伊，你还放过伊个朋友啊？想不到，你竟然无死心！哈哈哈！那呢？你毒签啊，搁在你个身躯无？会用你搁把我伤一摆啊？是你这种无用人，敢不是无采我个毒签？哦，想袂到，想袂到，你还阁是点仔良心安怎？竟然不忍心将我下毒手，慢车，韩英，虽然你有暗算，你有做过袂少的错误，也不过，我看念在你是点仔良心的份上，我了。从今以后，你好好安分守己。也若无安怎？我是你的师兄，师父已经死，我有义务代替师父，请你问好。吃一个，好幸福呀！是啦，姑娘啊，啊，阮都安尼五骨六筋哦，啊，脚酸手软啦，你这无张脸，你阿哩下着吼，啊，呾原谅啦，原谅啦。闪！我甲你讲哦，你若唔闪哦，我是爱你的命。闪！
计划思考甲送倒转去时阵，万万都袂用你出差错。假使若叫邱老太发现你对伊不忠，就枉费你一片的苦心，会后悔当年。换你人啦！这件事也是由老虎来做，比狗较妥当。因阿庆老太，若得要招你进去，这就是一个上好的机会。在等甲初更的时阵，你就要设法将庆老太甲请出去私办我。我唔知啦，感觉人情也深，啊无算这盘棋，我输了吼。少年人啊，什么你身体也深咯，你的身体怎会不如老夫呢？对啦，老夫。嗯。听伊讲讲，你收袂少一款乐器，是毋是会用予小帅开一来眼界？哦，好，好，好。反正拄则直直行棋，看久目睭也会起会软，来去行行咧也好。老夫啊，不但讲收真济的乐器，我嘛收真济古董。伫咧庄顶楼，咱来去看。哦，小帅要来开一个眼福咧。嗯，好，呀呀呀，好。来来，对起来，对起来，哎。